Hello，大家好，现在拿在我手上的这款产品就是iQOO刚刚发布的iQOO Z5。接下来我们就进行一个简单的开箱。首先，产品包装很不环保。看到包装盒，大家应该都看出来了，充电器、充电线和手机壳都是送的，手机贴膜也贴好了。我们拿到手机之后就直接可以用，连换新机的仪式感都少了。大家把不环保可以打在评论区。我这次拿到的是薄雾晨曦这个配色，除了这个配色之外，还有蓝色启梦、造梦空间两个配色，大家可以把自己喜欢的配色打出来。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我手上拿到的这个配色，看起来很温柔自然，色彩很好看。产品总的设计延续了iQOO一贯的设计风格。摄像头区域依旧保留了辨识度非常高的阶梯造型，亮面和磨砂的拼接，看起来挺舒服的。产品上手的触感很好，这一点好评。手感匀称，上手的感觉可以给到8到9分。在聊产品细节之前，我们可以先看一下这张图，我感觉还是挺有趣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很好的总结了iQOO Z5这次在硬件性能方面的优势。除了搭载骁龙 778G 之外，iQOO Z5还用上了满血版的 UFS 3.1 和满血版的 LPDDR5，进一步确保了产品在使用层面上的流畅性。加上内存融合技术，实际上手也能明显感知到流畅不卡顿。屏幕显示上，iQOO Z5这次配备了一块120赫兹的高刷 LCD 挖孔屏，通过了德国莱茵的护眼认证，支持 HDR10+高动态范围和 P3 色域，屏幕素质也是很不错的。实际观感大家可以感受一下。重点要提一下的是，产品的下巴控制的非常窄，只有3.94毫米。对于追求实用性来说，iQOO Z5这次还配备了5000毫安时的大容量电池，配合上44瓦的闪充，续航和充电效率都是有保证的。难得的是重量和厚度还控制的不错，手感很绝。此外，像立体声、双扬声器、线性马达等都支持。iQOO自家全品类产品都很注重游戏体验，iQOO Z5自然也不例外。首先支持了王者荣耀高帧率模式，最高支持90帧，高帧率游戏体验可以让我们玩游戏时操控感更强，加上旗舰级别的 VC 散热系统，性能可以全面且持久的释放，进一步确保我们用机体验的出色性。拍照上比较中规中矩，主流的6400万像素3摄像头，追求实用性。后续我们会专门的测试实际的表现，还忽略了一个重点，就是 iQOO Z5很先进的保留了3.5毫米耳机插孔，玩游戏戴耳机也是很方便的。最后说一下缺点，可能是出于重量的考虑，iQOO Z5机身后壳用的是塑料材料，不过手感什么都还是挺不错的，不易沾染指纹。如果不仔细看的话，甚至发现不了是塑料后壳。总结下来就是 iQOO Z5继续提升了终端机市场的标准，用上了满血版的 UFS 3.1 和满血版的 LPDDR5，这样来的就很直接了，对我们日常使用影响明显。产品实际的流畅度也会大大提升。目前 iQOO Z 系列的受众群体还是很广的，全新的iQOO Z5还是对得起定价的，不知道大家有何看法呢？